中国古代四大美人。沉鱼西施。在春秋时期，有一个宁静的村落，名叫石螺村，这里的一切都如同梦境般美好。村里住着一位女子，她叫西施，每日都会来到这溪边浣纱，她的美让这溪水都黯然失色。传说，每当西施俯身浣纱，水中的鱼儿看见她的倒影，都会自惭形秽，停止游动，沉入溪底。沉鱼的美名就此传开。然而，平静的生活被打破，越国战败于吴国，越王勾践不甘屈服，日夜谋划着复国大计。谋士范蠡为勾践献上美人计，而西施成为了这个计划的关键。他亲自来到溪边，说服西施为复国出力。西施虽深爱着故乡和亲人，但为了越国百姓，他毅然决定牺牲自己，告别熟悉的一切，踏上未知的旅程。当西施踏入吴宫，吴王夫差立刻被她的美貌所倾倒，将所有的宠爱都给了她，从此日夜与她相伴。在吴宫的日子里，西施无时无刻不在思念着故乡和亲人，但她只能将这份思念寄托在这凄美的笛声中。与此同时，越国在勾践和范蠡的带领下，厉兵秣马，积蓄力量，等待着复仇的时机。终于，越国的军队发起了进攻，吴国在这场战争中覆灭，西施也完成了她的使命。关于西施的结局，传说不一。有人说她与范蠡归隐江湖，过上了平淡的生活，也有人说她被沉江而死。但无论如何，西施的故事就像这若耶溪水，永远流传，她的沉鱼之美也将被后人铭记。落雁王昭君。在西汉元帝统治的时期，宏伟的皇宫内隐藏着无数女子的青春与梦想，也承载着无尽的哀愁。王昭君，一位才貌双全的女子，却因不愿贿赂画师毛延寿，她的画像被刻意丑化，只能在深宫中等待，无人知晓她的美丽。此时，匈奴单于呼韩邪前来求亲，为了边境的安宁，元帝决定挑选一名宫女远嫁匈奴，以和亲的方式换取和平。王昭君不愿在深宫中虚度一生，她心怀天下，毅然自请远嫁匈奴，希望能为汉匈两国带来和平。告别了从小长大的故土长安，王昭君踏上了前往匈奴的漫漫长路。这一去，或许再也无法回到这片熟悉的土地。塞外的环境与中原截然不同，荒凉的沙漠，肆虐的狂风，让王昭君倍感孤独，但她依然坚定地向前走去。途中，王昭君思念故乡，她拨动琵琶，弹奏出一曲悲歌。南飞的大雁庞福也被这哀伤的曲调所感染，忘记了振翅跌落于地。落雁的传说由此而来。到达匈奴后，王昭君被尊为宁胡严氏，她受到了匈奴人的敬重和喜爱，从此开始了她在异乡的生活。王昭君将中原的文化和技能带到了匈奴，促进了汉匈之间的交流与融合。她用自己的智慧和善良赢得了匈奴人的尊敬。然而，无论她在匈奴生活的多么幸福，心中始终思念着故乡，那片土地是她永远无法忘却的牵挂。最终，王昭君客死异乡，她的一生为汉匈和平做出了巨大的贡献，她的名字将永远被铭记。王昭君的故事就像草原上的青草，生生不息。她的落雁之美，以及她为和平所做出的努力，将永远流传下去。闭月貂蝉。东汉末年，王朝摇摇欲坠，董卓的铁蹄踏碎了天下安宁，百姓深陷水深火热之中。司徒王允府中有一义女貂蝉，不仅容貌绝美，更有一颗救国救民的赤诚之心。面对董卓的暴行，王允苦思多日，终于想出一条连环美人计，而貂蝉便是扭转局势的关键。貂蝉深知天下疾苦，毅然决定牺牲自己的幸福，以柔弱之躯担起拯救苍生的重任。
王允先将貂蝉引荐给吕布，吕布对貂蝉一见钟情，两人眉目传情，私定终身。然而王允却又将貂蝉送入董卓府中，董卓被貂蝉的美貌迷惑，日夜宠爱，却不知已踏入陷阱。传说一日，貂蝉月下焚香，月亮见了她的绝世容颜，竟自惭形秽，躲入云中，闭月的美玉不胫而走。吕布得知貂蝉被霸占，心中愤恨难平，多次与貂蝉私会，却被董卓撞见，父子二人的矛盾日益加深。王允趁机挑拨离间，在仇恨与爱情的驱使下，吕布终于决定与王允联手铲除董卓。西元192年，吕布在皇宫中亲手斩杀董卓，貂蝉的离间计大功告成，天下百姓欢呼雀跃。然而董卓死后，天下并未恢复太平，貂蝉在乱世中颠沛流离失所，从此消失在历史的长河中，她的下落成了永远的谜。貂蝉的故事如同一曲跌宕起伏的悲歌，她的美貌与智谋永远留在了人们的传说中。羞花杨贵妃。唐朝开元年间，盛世之下，蜀地有女杨玉环，天生丽质，才情出众，自幼便精通音律与舞蹈。一次宫廷盛宴，杨玉环以一曲霓裳羽衣舞惊艳全场，她的舞姿让所有人为之倾倒。这一眼，唐玄宗便深陷其中，封她为贵妃，千万宠爱集于一身，从此君王不早朝。自此，一骑红尘妃子笑，无人知是荔枝来。杨玉环的奢靡生活成了盛唐繁华的极致写照。传说她曾在花园赏牡丹，当指尖轻触花朵，那牡丹竟似自愧不如含羞闭合，羞花之名不胫而走。然而盛世之下危机四伏，安禄山叛乱，战火迅速蔓延，曾经的繁华开始摇摇欲坠。安史之乱爆发，唐玄宗只得带着杨玉环逃离长安，一路颠沛流离往昔的尊贵与荣耀，如过眼云烟。行至马嵬坡，将士哗变，他们高喊着处死杨贵妃，将所有的怨恨都指向了这个柔弱的女子。杨玉环深知，唯有一死才能平息众怒，她含泪告别爱人，毅然赴死。那一刻，天地磅礴，都为之动容。一代美人香消玉殒，只留下唐玄宗无尽的悔恨与思念，曾经的恩爱都化作了马嵬坡上的一声叹息。岁月流逝，唐玄宗虽重回故地，却再也寻不回那抹熟悉的身影。天长地久有时尽，此恨绵绵无绝期，成了他余生的写照。杨贵妃的故事就此落幕，她的羞花之美，她的爱恨情仇，永远留在了历史的长河中。